升堂。冤从何来？没冤。有冤的说冤，没冤的那就散会。不是我冤，是吴局老爷冤。小子不长眼，在脱谷的时候碰洒了吴局老爷的酒，害得吴局老爷没有了胃口。小的应该给吴局老爷赔礼。老子他妈不冤！敢说你不冤？跪下！这可是黄四郎的团练教头，跪不得。老子是光绪31年皇上钦点的武举人，论官职比你官大，你应该给老子跪下！跪下！跪不跪？还他妈的皇上？哪个皇上？我见过吗？你要是个文举人，他应该给你磕200个头。可惜你他妈只是个武举人，他只能给你磕100个头。现在他200个头磕完了，你还他100个。可我只磕了2个，2个也得还你100个。哎呦我去，磕不磕？我走，我来，裤子，打死个打了屁股！哎呦你，少了你！听着，走，不许！你磕头，你数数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不准跪！皇上都没了，没人值得你们跪。我也不值你们跪。我来鹅城只办3件事：公平、公平，还是他妈的公平。今天大老爷，站起来，不准跪！哎，这就对了。